作者白日放歌，演播穆思维、墨玉千金。2492集。张先生，我赞同您的意见，可是我又不能出手对付那两只鹦鹉，这可怎么办呢？既然咱们不能出手对付鹦鹉，那咱们可以和鹦鹉交朋友啊。张凡看了一眼贺安，贺安和老七头顿时都是愣住了。和鹦鹉交朋友，帮咱们瞒天过海，这的确是一个办法，毕竟他们直接接触喀什，可是咱们想要和人家交朋友，人家未必愿意和咱们交朋友啊。如果和咱们交朋友所获得利益可以远远超过跟随混沌宗那三个人的利益，或者说咱们可以提供他们最为需要的东西，我想他们是愿意和我们交朋友的。这倒也是。贺安赞同点头，而后又说，可是咱也不知道人家需要什么东西啊。平时的时候你两个鹦鹉会有聊天吗？经常聊天呢。贺安说罢，下一刻眸子便是亮了。哎，我明白了，您是想让我从两个鹦鹉的聊天里窥探两个鹦鹉最需要的东西，然后再和那两个鹦鹉摊牌，达成咱们的目的。哼，没错，这个思路可以，等回去以后我就按照这个办法来做。你什么时候回去啊？没啥事的话吃完饭我就回，毕竟那边的情况也不容乐观。吃完饭以后，贺安便跟着车子回了县城，张凡和老七头则去了雅西的二大爷家里。虽然在图上画出了方法，但是需要把地形给勘察清楚，确定摆放的位置。由于这些个花长满了院子，所以这些个喜阳的花只能摆放在雅西的二大爷家的院外。经过三个小时的勘察，张凡终于是确定了摆放这些个花的位置。雅西二大爷家南侧的院墙也是被尽数推倒，砖头和杂草全都被清走，腾挪出了足够的位置。张凡看了眼西下的太阳，等太阳落山，此地阴阳平衡消失，张凡便可以开始布置了。第二天太阳重新升起，不出意外的话，张凡便可以达到他的目的，消除那些地狱之花了。从某个角度来说，不存在阴阳平衡的晚上，张凡可以消灭这些花，或者是对于这些个花进行研究。可第二天这些个被损坏的花还会重新的长出来，张凡不明白这其中的规律，他怕他这样的做法也会被规则扫到打破阴阳平衡的行列之中，遭受反噬。更何况还有花魂的报复，所以张凡没有冒这个险。而张凡的计划是由太阳来打破阴阳平衡，与他无关，反噬和报复都不会落在他的身上。大概一个小时之后，太阳彻底落山，天色也是彻底变黑，这些花所溢散出的魂气和阴气也都是收敛了一些，六象不再有阳，只剩下了纯阴的格局。雅西那边早已经准备好六辆板车，把800盆花推到了院子周围。贺安担心不够，所以一种花找了200盆，这些花不能一盆一盆地往六阳纯阳格局范围内运，那样的话会引起六象气息暴动，严重的话会让布阵之人丧命，需要整体的布置出来，一股脑的推入预定位置，这样的话才可以瞬间形成阴阳平衡。张凡和老鸡头在规划位置不远处布置着六象纯阳格局，大约用了两个小时，二人把这些个花逐一的摆好。张凡又拿着这些个他事先画好的图跟这些个花对照了一下，然后对老鸡头说，应该没什么问题了吧。那咱们动手吧。老鸡头应了一声，而后两人一同便催动体内真气，将摆放好的这些个花围拢起来。这些花同一时刻升腾而起。站在一旁的雅西和小老头同时眸子一亮，有些惊为天人的意思。张凡和老鸡头互相的对视了一眼，口中同时传出了一声暴喝，他们控制的那些花向着张凡早已规划好的位置飘去。其实张凡和老鸡头心中都是有些紧张的，张凡想的这个办法从理论上来说是成立的，但是理论和实践终究是有差距的，
一旦产生差距，那他们两个人都可能会有生命危险。当二人控制那些花进入规划的位置上空的时候，那些花的周围荡起了阵阵涟漪，传出了阵阵的轻响。随着那些个花的慢慢下落，周围涟漪变得越来越大，不过张凡和老鸡头并没有感应到丝毫的异样，这让有些紧张的张凡和老鸡头放松了不少。伴随时间推移，这些个花终于落在了地面上的规划位置。只听一声锁指的声音从那些花的中央传出，张凡和老鸡头的手臂同时感应到了一股大力袭来，这股力量太过强大，二人实在是没有扛住，身体瞬间被抛飞，撞在了身后的墙壁上，口中同时传出了一声闷哼。花丛上空响起了阵阵的劲风呼啸，虽然张凡和老鸡头都是受了伤，但是二人脸上却是浮现出了一抹喜色，因为那劲风的呼啸声正是六象形成阴阳平衡之后所带起的声势，也就是说张凡达到了他的目的。张凡先是轻点了老鸡头身上几处大穴，稳住他的气息，而后又点了自己身上几处大穴，二人气息平稳之后朝着雅西和小老头的方向走。雅西和小老头也是快步地迎了过来，关切地询问二人是否受伤。张凡摆了摆手之后说道，你们带齐大师回去休息，明天再过来，我在这里守夜。张大师，还是我来守夜吧，您这都累了一天了呀。雅西话没说完，张凡便抬手打断他，你的好意我心领了，出现了某些超出你能力范围之外的话，那咱们之前的努力就全都是白费了，我不想看到这样的结果。那好吧，辛苦了张大师，那我回家让我老婆弄点宵夜给您送过来。成，那你快去吧。喂。雅西满脸喜色地答应了一声，老齐头年龄大了，身体不如年轻人，也并没有拖大，跟着雅西一起回到了家里。本集播讲完毕，感谢您的收听，喜欢的话请记得点赞留言。